各位同修，大家好。我们会更好，世界会更好。好，很好。这里有人提出几个问题，我希望你们也可以现场问的，也可以现场问。这里先回答2个问题哈。有一位美国的学员提到哈，他说宗喀巴说承事，这是侍奉哈，承事善知识的功德胜过供养善知识，也说谤佛法生者入地狱。中国也说一日为师，终身为父。那么在求证中发现了很多病毒是事实，实相也需要勇于面对。这种否定过去师长所说，算是诽谤吗？我想这个问题也是很多人的问题。一般都会强调说，尤其是中国的儒家思想都会强调一日为师，终身为父啊。所以大家对于曾经是我们的老师师父的，那后来当我们成长发现他这个引导里面有很多是错误的时候，很多都不敢去面对这个事实，有的就一直的错下去，那有的就认为说师父所说的，师长所说的都对呀，都对呀。人家法师法王所说的都对呀，都不能怀疑呀。我们如果怀疑的话，那你这样就有罪过，你这样就是叛逆。所以在学佛的过程中，很容易被扣上很多的帽子。只要你一怀疑你所敬爱的师长他们所说的话，人家就认为你是叛徒。只要你怀疑经典里面所讲的，人家就认为你在谤佛谤法，然后就搬出比现在的刑法更严苛好几十倍的惩罚。你要下几世的地狱，下几层的地狱。大家有没有常遇到这种现象？有没有？有哈。但是大家如果回到原始佛法上面来的话，回到2500年前佛陀的教法，非常的民主，非常的科学，没有那些恐吓。原始佛法，佛陀知道一般的宗教就是用这种方法让众生没办法真正求真求正开启智慧。那佛教所异于不同于一般宗教的，就在于佛教不是要你信啊，不是要你信仰啊。不管你再怎么信，如果你没有去求真求正的话，你的智慧没办法开启呀，你内心的疑结没办法破除啊。佛陀让我最敬佩的，
就是在于非常的民主，非常的科学，从来不权威，没有说我讲的就是绝对的100%的正确，你们只能够信，不可以怀疑。你们如果怀疑我佛陀所讲的，你们就要下地狱。绝没有这一种恐吓的语言呢。反过来，当我以前在大专时期，在学生时期，我就已经下很多功夫在追求真理，在探讨生命的实相。所以我那时候就常勉励自己，无爱无私，再来呢，无更爱真理。我以前在学生时代做学问，就是这样的态度。每一位曾经指导过我的老师，我都尊敬，都尊重。我们也都虚心的向师长们请益。只要是曾经当过我的老师的，我向他请益过的，学习过的，我们就是感恩。那在这成长的过程，我不被师长的思想范畴所局限住。他能够帮助我的，我就学习成长；如果没办法继续帮助我的，我就继续在寻找，继续在学习。好，就算有一天我发现他们的引导方式有错误的时候，我是看他们的优点，吸取他们的优点，感恩他们的付出。那至于他们讲错的地方，讲不正确的地方，如果没有因缘，我从来不去跟以前的老师争辩什么，但我也不接受以前的那一种错误的观念知见，不局限在那里，也不接受那些恐吓。我觉得真理实相胜于雄辩了，真理也不需要争辩，真理也没有任何催眠，更不需要有任何的地狱来惩罚你，都没有。所以在这一路学佛成长的过程，我对于师长都是感恩，但是我一定秉持着客观求真求正，无爱无私，无更爱真理。所以就这样一路成长的过程，30年下来，让我流经过很多的弯弯曲曲的路，这些也都是在帮助我成长。那到后来也让我发现到最纯净的真理，以及真理实相是什么。那当空海发现到这些真理实相之后，就是无条件无所求的回馈世间，回馈众生。几年来我们也从不强调催眠，我们也不强调权威，我们只是客观如实的把它讲出来。那至于是真是假，欢迎大家拿出科学家的求真的精神，拿出学者专家的这种求真求正的精神来检验空海所讲的是真是假。唯有透过你们的实验，透过你们的求真求正，你们证明体证到了，那才算。所以我们都不必强调权威，你尽可以怀疑质疑空海所讲的，但是不是病态的不信任哦。你病态的不信任，不管你在多久，你都不会成长。我们是要认真客观求真求正，
禅宗里面所讲的“不以不悟啊，小以小悟啊，大以才会大悟啊”。佛教是开启智慧的，佛教就是要协助众生从迷信信仰的层次开启智慧。唯有你开启智慧，你才能够了悟生死大事啊。所以刚才这位学员所问的问题，也是问出很多人的问题，也相当好。你们抱着求真求证的态度去检验，放心，不会下地狱的。反过来，这才能够让正法久住啊！不要落入在被权威所框住。在原始佛法里面，我们在《阿含解脱道》里面也有列出这一经《格拉玛经》，那里面有列出佛陀叮咛我们这些学佛的人、学法的人、追求真理的人、追求解脱的人，你们要守住10个原则。那10条学佛修行的法则，希望大家要把它背下来，然后问我们自己，我们有没有犯其中的哪一条？佛陀是非常的民主啊，包括佛陀也有讲的，也有讲出来，不要因为我的知名度很高，我是个大师，那我讲话你们就不敢怀疑。没有权威，真理实相不怕你们检验，真金不怕火。如果怕你们怀疑，怕你们去检验，怕你们去求证，那表示其中有问题。如果是真正的宇宙的真理，那是超越时空啊，那到哪里它都是存在啊，都是事实啊，只怕你不求证啊，不怕你去实验，不怕你去检验，不怕你去质疑去求证啊。所以大家破除过去很多不正确的观念，拿出科学家的求真求证的精神来，你们要这样才能够开启智慧，也唯有透过大家的求真求证，那你们才能够为法做见证。你们能求真求证，为法做见证，真正的正法才能住世，正法才会久住啊。正法久住不是写几个字在那里让大家做一个标一个匾额让大家看，不是这样啊。当然那是一个提醒，但是我们是要真正的做出来，真正的做到。佛教不同于一般的宗教，就在于佛教它不是停留在信仰的层面，而是开启智慧，破除各种疑结啊。你要证到出国，那个疑结一定要破除的。那疑结的破除一定来自于您的求真求证的。所以大家要有健康的求真求证的精神，但不要有那些病态的疑心病，那个要去除的。你病态的疑心病就是对别人不信任，对师长不信任，那这样的话你学佛再久都没有益处，那是因为怕死不敢把生命交出来，这样你学佛再久都没意义所以我们对善知识大家要有正确的观念正确的观念，无爱无私，无更爱真理。 OK， 再来
这里有提到哈，学佛十几年是靠过去的师长和法友度过感情、婚姻、经济的关卡，只因求真理实相而否定他们，在理事上要如何做才能够安心无碍呢？表面不说否定，但不跟从，如同不认同。我想这个问题跟前面所回答的问题是有关联的，人家帮助过我们，我们就是怀着感恩的心，感恩不要忘恩。但是也不是一昧的盲目的跟随追随，还是要有智慧啊！我们感恩他们，但是你要开启智慧，你要走出你的人生路啊！只要你真的开启智慧之后，你就怎么样？那一种拿捏分寸分寸的拿捏，你就知道怎么样去做。不会忘恩负义，但是也不是盲目的跟从，不是说人家给我们，比如说别人给我们一些好处帮助我们，当我们经济在困难的时候，然后别人协助我们当然这个我们要感恩，但是当我们渐渐成长之后，对方却拿出更多的这种，我以前帮助你多少啊，你现在应该帮助我们更多啊，这个要生利息呀，或是再来，以前我帮助过你呀，现在你应该怎么样啊？如果像这样的话，我们适可而止就好。还有我们也要勉励我们自己，帮助别人要无条件、无所求，这个很重要。帮助别人如果有条件、有所求，那就不是真正的善。所以我们要勉励我们自己，要做真正的善。你钱如果要借给别人，对方没有还，你也没有怨尤，没有怨言。帮助别人，记得不要求回报。如果对方帮助我们而要求回报的话，一方面他的心态品质也不够纯净。当然我们如果该回馈的部分我们也回馈，但是超过太多了，我们也不必一昧的来满足对方的欲求，有时候就会变成勒索，这样也不好所以只要您有智慧，那你就知道怎么样去对待那些因缘情况。最重要的就是要有智慧，包括我们要帮助别人，帮助我们的家人，帮助亲戚朋友，那都要有智慧啊。没智慧的帮助，有时候是长养众生的欲贪；没智慧的帮助，有时候是让众生更加懈怠；没智慧的帮助，有时候是让众生没办法成长。所以包括说要怎么样去帮助，怎么样去行善，去救济，都要有智慧。佛教是强调以智慧为前导，所以是要悲智双运悲智双运。 OK。 有一个疑问了就是说我
我们所谓说见缘起哦，才能见法哦，见法才能见到如来的如其本来的真相哦。所以说，佛陀就是在用四念处来教导我们说，要觉知每一个当下，觉知每一个当下都是六根对六尘产生六识的这个法哦。所以说，不但说修行人要靠这个六根六尘六识，一般人也是要靠这个哦。所以说，佛陀才说法依止啊哦。所以说是要靠这个法哦。你离开这个法，你要依止什么法哦？所以说佛陀才说法依止啊哦。虽然说这个法也是来自法界，但是法就譬如就像好像是波浪一样啊，法界就好像跟大海一样哦所以说，毕竟这个波浪它也是海水哦那我们如果能够依止这个波浪，当下就是海水啊哦。所以说，甚至是你说法界依止，这也是无可厚非啊，这也是很实际的了。但是我就是说，我有听过那个光碟。你有说过法依止比较抽象，所以说我就感觉说很纳闷，说这个我想来想去，他说，因为法是被你接触啊，是不是？我们如果没有六根六尘六识的话，你说大自然多么伟大浩瀚，那也感受不出来啊。所以说法依止是不错了，是不可否认的，但是法依止它也是很实际的。哦，没有，这是因为你还不够深入，所以才会。当然，你现在这是一个过程啦，那你逐渐的深入以后，你就会深刻的体会，你的六根六尘也是法界，那是真实存在的法界。但是也是透过，也是必须要透过那个缘起。对，透过那个当下。按那个缘起是一个观念，一个概念。对吧？这个概念即为概念，是名概念啊。所以说这个我们都是空性的嘛。没有，因为这个你要继续深入继续深入，因为你还没进入到心灵的层次。还没进入到心灵的层面，那些像你刚才所讲这些，都还在思维、观念、知见上面，还没有进入到那个心灵的层次。好，我举个例子来讲，各种法，84000法门，各种法都是属于药物。治病的药物，知道吗？各种法门，包括各种法，都是属于治病的药物。因为有病才需要药物，有病才需要吃药，这是一个过程，但是你的究竟归依处不是依靠药物，吃药是为了不必吃药，吃药是为了来到健康。透过各种法，包括试炼处的修行法，那是要来到最后连试炼处的这些方法通通放下，那是来到没有任何法，不用任何法门，那时候就只有回到一实相的世界，而一实相的世界那就是法界。所以我讲的是究竟归一处。OK， 这样子哈。所以《金刚经》里面有讲，法上应舍，有没有？法上应舍。但是你在这个过程，
你不深入闻思修，你不好好透过这个法门好好修的话，你没办法渡河的啦。那个要舍掉那些竹筏，那是要透过很多的方便法，然后渡过这一条河，要上到彼岸。你这时候你才把那些法放下，所以要搞清楚在什么阶段。在这个过程，你是需要透过各种法，包括对无常法印、对缘起、对无我这些的正思维，这个都是一个过程，渡到彼岸的一个过程。你要完全求真求正，了解彻悟之后，到后来你是各种法都放下，都不用。这是《金刚经》所讲的法上应舍。但是如果你不知究竟归依处在哪里的话，你这个法你不敢舍的，你舍不掉的，这就是理论上你可以体悟到我空法空，但是你的法就是不空。因为你不知究竟归依处的话，你就会是抓住一个法，抓住个法门，抓住善知识，或是抓住自己的五蕴身心。所以我们讲的是究竟归依处，那是来到法界，这样子啊 ，OK， 好，不错，他问这个问题也很好，因为这是在闻思修的过程中，表示说他有认真在去探讨、去思维，很好 ，OK。就是请问师父，你有讲过说，出果阿罗汉他还需要7次的生死轮回，那2果的阿罗汉呢，他还要1次。那因为以往的所闻所以我就会一点担心起来，就说他们回来是不是一定是在做人呢？肯定不是做人的话，就像一般我们从解脱道来谈的话，是不是要担心你没有办法？他已经修成出果2果了，那我们要是根本都没很入，也没有像出果的话，那你是不是会像一般讲的又到畜生界再排返，要抓取？只要你有抓取的话，你是不是不一定你会做人？那我们又讲说人生难得，你要没有做人的话，你就没有机会可以学佛，更没有机会人生多死。还是说解脱道呢，你学习了，你知道说法界一切都是平等的，你做什么需要分别吗？还要在二元对立的世界里面去担心吗？所以这些都是我的疑问，谢谢老师。好。先讲一下你第一个要问的问题这是因为你的闻思还没有深入，所以这个有些名词你是错误的组合起来出国叫做什么？须陀洹，不是阿罗汉是4果须陀洹、斯陀含、阿那含、阿罗汉4果是这样所以出国的话是须陀洹。那证到出国的人，他是经典里面是讲说7次来回啦，不是轮回啦，7次来回。因为轮回是你没办法做主的，你不由自主的，你随着你的习性，随着境界把你牵引着再走，那个才叫轮回。那只要你证到出国之后，它是一个来回，就好像说我要到美国，或是我要到大陆，我是清清楚楚的知道我在选择
啊，我清清楚楚的知道，我3月5号要登机到美国，然后3月24号要到加拿大，我清楚的知道。那有的人他是不清不楚的被拖到美国，艾尔是被抓到美国啊，所以说哈，这个就是你有开启智慧之后，你就不是在轮回了，他就已经渐渐的，只要证到出国，他顶多在7次的来回，他就能够来到究竟解脱，是这样，但不一定说要到7次来回，也许他下一次来，他就已经能够究竟解脱。好，在证到2国的人，他们1次来回哈，一定可以做人吗？这个哈，以经典上面讲是说，证到2国的人，他会再来人间1次，然后下一次来就会来到究竟解脱。我们现在讲一个情况了哈，大家也不用把它变成很玄啊，也不要把它认为说哦，那是弥勒佛才是这样嘛。他现在在兜率天，然后他几十亿年之后他会来人间做佛，哦啊，我们要祈求等他来的时候哦，跟他啊供奉什么龙华盛会，然后被他度。哦，拜托啊！那你这几十年，你怎么这几十亿人，你都一直在混吗？没出息。还等40亿年后，原始佛法不这样讲啊！证到出国、证到2国的人，也不是只有弥勒佛一个人呐，太多了啊！很多人都可以证到，事实上证阿罗汉的更多了啊。那证到2国的人，当然经典里面讲，就是说，因为你这一世你还没有完全来到大安心大自在，那下一次来还可以再补课。那因为你已经有以前的那些基础了，在你的意识田里面，在你的那个种子里面，你已经种下了这些正思维、正知正见都已经有了啊。那你的心也已经进化到相当程度了，也就是说，你这个品种改良已经改良到相当好的情况了。好，那这个种子已经是非常的优秀。那下一次它再种出来之后，那个品种它就是非常好。所以，并不是说某个人他才会这样，每个人都平等啊，每个人机会都平等啊。哦，那至于他下一次要不要来地球哈，我个人是觉得啦，有时候地球人口太多哈，也不一定挤到地球来了。你到其他星球也可以呀，这样知道吧？像我们现在地球都一直在嫌人口太多哈，啊要节育呀，所以他转移到其他星球也可以呀，不然来了糟糕，他来了这个家庭，人家要节育，咔嚓。你不是断他的成佛之路吗？所以不一定来地球了，但是就是说，他还会再有一次的让他再历练。他一出生，当然，因为他这个品种已经相当好，人家下过很多功夫啊，这是功夫没有白费啊，对不对？所以他下一次来的时候，他自然的就是会自动自发的要找寻解脱之路。他那个修行都是自动自发的。至于说他以什么身相出现，你不要在乎啦。我们也祝福每一个人他能够早日解脱啦。
再如果说我说他会一定会来人间啊，那这样的话，那这个变成有一个固定答案这样就很死板了。再如果讲说他会来人间，那有人也许就问了啊，他一定是男众吗？我跟你讲，不一定了。当今女众的用功程度都不输男众了。有的男众就真的，包括说女众在承担法务、在承担工作方面，真的不输男众。男众你们也不要心里不平，我也没有讲说他们赢男众了。事实上，大家都各有所长，大家都能够发挥所长出来，相辅相成，不是竞争，而是团结和谐，相辅相成。每个人都平等，女男都平等。我刚才讲女男平等你看很敏感，女众拍手就比较大声，那些男众他们鼓掌就比较小声，因为他们觉得你没有讲男女平等啊。真的，众生平等不只是人类平等，而且慢慢你要来到六道众生，都是无比的庄严。